舌吻啊，听着就热、嗯、就是我们是相声，对，不是其他的艺术形式啊，哪艺术形式也没这个，希望大家能够理解。嗯，再说俩大老爷们儿台上舌吻、嗯、你说全吐了，全吐了，观众也得吐，那是恶心了。嗯，谢谢，我看还有热心的朋友送来礼物，对，很多礼物，特别感谢大家，谢谢。我发现今天在座得有好几千观众哈，对，六七千了吧，六七千观众，嗯，只有五六个送礼物的啊，这话说的，啊，这话说的，下线，下去谁送谁呀、啊？这是。吓得发红包，凭什么？扫一扫发红包，哈哈。那我今天我得发了，我估计。给你们发，凭什么呀？你给我躲开！那么躲你半天了，没躲开，我这是。这么大声，孙悦，我爱你，哈。你还比生孩子强。重口味啊、嗯！感谢你的坦诚。嗯。嗯嗯，你好美啊！好了，孙老师瘦了哈，谢谢你啊。嗯，我胖了哈，那就是他胖了。好了，那个现在时间也不早了，是，你看这都洗洗睡吧，嗯，这都八点了。你哪儿瞧出来的？告诉我，我感觉应该是八点了。啊、哦，刚才二位给您说了一段，很辛苦。我们的师弟，两个小兄弟张九龄，还有不认识就别说了，咱要不认识就别说，知道吗？王九龙，对对，王九龙啊，那酸梅汤就是他。二位说的不错，哎，对，下去休息一下。九字科的，对，这场呢又把我们哥俩换上来了。我们俩先做一个自我介绍，应该的，因为有认识我们的朋友，也有不认识我们的朋友。有头回来的，我叫岳云鹏，对，他是孙悦，是我，我们两个这是第好几次来到济南演出，不记得就别说，知道吗？记不清多少次了，得第四次吧，好像是，对吧？是吗？嗯，反正好几次了。嗯，来到济南演出，这个体育馆特别的大，这体育馆是第一次，说出的话来呢也是比较空旷，它有回音儿啊，然后有回音儿，嗯，我们刚才在底下候场的时候，我听到好像是这边的观众在大声的喊听不见，我可以理解大家的心情，音响啊可能达不到那个特别好的效果，对，还有人说退票，你可以走。你走我们管不了、嗯、对，你可以去退票啊，对，因为票房早就下班了啊，退不了了，想退票是门都没有，走是可以啊，哎，对，我尽量说的慢一些，对，我尽量让每一个观众都觉得这张票特别的值，把语速啊放慢，希望各位能够理解，嗯，因为相声说实话并不太适合体育馆，对，因为是语言的艺术，不像唱歌，哎，不像有的歌星，不像唱歌唱出的歌，大伙儿听着可能比较拢音，并且大家跟着一唱呢，相声一说话就会影响一些个效果，对，有人在喊五环，我先给大家解释一下啊，嗯，先解释五环之歌不能唱，现在不能唱，我可以唱，但是要最后唱，对，这是我们的演出经验，嗯，有一次我们演出的时候刚上来，观众都喊五环之歌，五环之歌，我心想那就唱吧，嗯，唱完那也是我的专场，对，当我第二次上舞台的时候，台底下没有人了，就不是听相声来的，嗯，能理解我那个心情吗？那是我的专场啊，第二场节目底下没有人了，你说你生气不生气，你说呢？节目没有安排好，所以说这个五环之歌一定要最后唱，别着急，哎，就勾着你，哎呦呵，就那么勾人，哎，就那么勾人，
嗯，你长得也勾人嘛，对不对？您长得有点勾魂儿着呢，还勾人还得。这个好了，连说带笑啊，嗯，已经十几分钟了。对，接下来该说说孙老师的事儿了。我说不能没有我吧，嗯。孙老师这个人呢，在我心目中就是偶像，真的、哎、偶像，在我心里排行第二。排行第二，第一谁啊？西门庆。啊、哦，那是前辈啊。是不是？那是，那不能跟人家抢啊。特别的了不起。是吗？哎，也有钱。有一点。也爱挥霍。还花钱呗。有钱就得花钱。那是。你说这钱留着干什么？你不能老攒着没用。对对，你放在桌子上让他生钱生不了。那是。他就花。你挣就得花，买房，对，北京城啊，啊，每环都有房。哦，我就是环环有房。哎，环环有房，哦、我环环我叫，总是搬家。我属耗子的我。我说你属耗子了吗？那耗子才总搬家呢，总是搬家。哦，新房。啊，就住新房对呗？装修完了就住进去。哎呦呦，吸甲醛。我还不如耗子呢，没有甲醛了，哎，再搬家，再吸甲醛。我是给人除空气去了，是吧？满身的甲醛，现在啊，外号小甲醛。哎，对，我小泉就对。最近有搬家了吗？最近啊，就搬了。搬哪去了？啊？你不知道？咱俩多久没见了？俩月了吧？从澳大利亚演出回来就没有见过吧？哦，啊，不知道啊。真搬了啊，搬了啊！你全后台都知道，我以为你知道了呢。我不知道搬哪去了。就没，缓缓买房，这不买烦了吗？这不是天安门？谁说天安门？都疯了，搬哪去？你疯了你！那物业多贵呢。倒是有人打扫，那是武警站岗，我花了几年吧，我是不是？别胡闹啊！我这不嗨。这不就是一步到位了吗？我就觉得，就是往环五环六环怎么搬太远啊？我就往市中心挪了挪啊。市中心哪儿？就北京那个前门。前门。嗯。你搬前门去了？啊。那每天早上也能听见升国旗啊。我就为升国旗过去是怎么着？了不起，那特别贵啊。我觉得那儿方便嘛。特别贵。市中心吧，嗯。特别有钱的人才住那儿。特别棒的人才住那儿，哎呦，巧了吗？这不是我也住那儿啊，对不对？合着不是为了说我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，哎哎，岳老师，啊，你住哪儿？前门，我买的呀，大别墅啊。前门那边都平房啊。啊，那我也是平房啊。那大别墅呢？往下盖的。您开门就能上地铁是吧？我住地铁里。是。那边都四合院平房。我也住那儿。您等会儿吧。前门啊。您住前门。啊，我也新搬的吗？我怎么没碰见过你这前门。前门太大了。没碰见这不很正常吗？哦，也是，前门也住的好家伙好几十万人呢，碰不见碰不见。对对。前门哪儿啊？前门。啊。前门幸福大街，啊？怎么了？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，只有有钱人才住那儿啊，只有特别棒的人才住那儿啊。我也住幸福大街啊。那个，您要是为了夸自己呢，就不用这么大身上。您那不是，就是前门幸福大街啊，你也住那儿啊？咱俩都住一条街上了，我怎么没见过你？这很正常。哦，您出去的早，我回来的晚，咱不得拜的街坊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一条街也指不定碰不见呢。您住幸福大街几号啊？我住那个十号院。谁呀？我呀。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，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。怎么了？我也住十号院啊。
不是您等会儿吧您。咱俩都住一个院儿里了，我都没瞧见过你。您出去的早，我回来的晚，咱不得拜的街坊。咱俩老擦身而过这玩意儿。哎，您住南房还是北房啊？我住南房啊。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我也住南房啊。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吧。咱俩都住一屋了，我都没瞧见过您哇。您出去的早，我回来的晚，咱不得拜的街坊。咱俩这是干什么工作的？咱俩这是。哎，您睡那个床啊，还是那个炕啊？我呀，啊，我这人腰不好，啊，我在屋里啊盘了一火炕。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您我也住那个火炕上啊，我腰也不好。咱俩都睡一张床上了。我怎么没瞧见过你啊？您出去的早，我回来的晚，咱不得拜的街坊。我这是睡得太拉乎了，我也。哦，这都没瞧见。你不爱翻身。哦，那倒是。你翻不动啊，也对不对？是是。翻身我也看不见你，主要是啊。哎，您铺的什么盖的什么呀？我呀。啊。我铺了一蓝褥子，盖一红被子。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我也铺一蓝褥子，盖一红被窝呀。您等会儿吧，咱俩睡一被窝了，我都没瞧见过你。您出去早，我回来的晚，咱不得拜的街坊。您前半夜尿尿，我后半夜尿尿，咱没，这不很正常吗？哦，这被窝老是热乎的。啊，我生活太拉和了吧也。哎，你晚上跟谁睡啊？我跟我媳妇睡。哎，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没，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什么巧？我也跟你媳妇睡。闭嘴。我说咱俩见不着面儿，见着面打起来了，知道吗？他白白的，你这搁着，白白吧咱啊，这胡花八要占便宜吗？这不是？他头发长，你闭嘴！什么人啊？这都是香水味特别浓。闭嘴！我都跟你师傅学不了好，我告诉你，什么缺德人家？这都是当好几千观众跑这占我便宜来了啊？什么人性啊？你瞧，这问这一句一句好，就挖着坑挖埋把我埋了，还得什么什么？哎，说实话啊，就是他这主意不错，其实就这么一步一步把你带坑里。这么着，我也问他一回，是吧？就是睡回来呗，是吧？岳老师。岳老师，哎，干嘛呢？加特林，就是，咱俩住一块儿没有危险吧？您等会儿，岳老师，哎，咱别闹啊！怎么了？正哥聊会儿天儿。还正哥聊会儿天，聊完了呀。聊会儿天，正哥的，咱别闹，嗯，啊，咱这不是开玩笑吗？哎，正哥的，就是您现在就这么火，就这么大的腕儿。妈一听，我没有听见，你说什么？你没听见，没听见吧？真行啊，就您挣这么些个钱，啊，您在北京买房了吗？没有啊。哎，北京的房多贵呀，啊，对不对？没买房。没有。啊。那您跟北京那您住哪儿啊？居无定所。那您是不是就是睡地铁里啊？这么大腕儿，居无定所。嗯，不行，您得有准地儿。您住哪儿？准地儿。树上。树上。树上。凉快。没听说过，雷劈着的。我问你准地儿。特别准确。特别准确的地儿。第三根叉。第四。您等会儿，哎，您从树上下来，嘿，不是树，你得有顶子有墙，知道吗？你得住那房子里头。您住哪儿？住哪儿？说干什么？吓唬谁呢？这是你的老家吗？这是你老家呀。我住幸福大街。您等会儿，那是我们家啊，说你们家。
说实话，你们家住哪儿？大讲究胡同，你不知道吗？不，哪儿？你不知道吗？不，哪儿？大讲究胡同。大讲，是谁呀？谁呀？你这么惊讶干什么？这不巧了吗？这不巧，我也住大讲究胡同啊。哦，你也住大讲究胡同？哎，对呀、啊，你住吧。哎不，咱们就是邻居，是不是？什么叫我住？你得问我，你得问我，问我，问我，问我。问你什么？往下问他，但我怎么问你？啊，那你住大讲究胡同几号啊？我住十号。谁呀？谁问谁呀？谁问谁呀？你问我不是这个，你问我你，我怎么没见过你？我见过你呀、啊，咱俩好朋友好搭档啊！你得是问我，我怎么没见过你？我还得说我们总啊，明白了。我怎么问你来的？你得按我这来，对不对？你住大讲究胡同，那我怎么没有见过你呢？那还外国友人是怎么着？就是您出的早，我回来晚，咱不得拜街坊。哎，正哥的，您住大讲究胡同是几号院啊？半号，这半。您等会儿嘿，你要不一号，要不十号，怎么半号？原来是十号啊，后来打雷给 K 下去，半号。打雷给劈下去了，这都什么缺德人家呢？这。行，这是谁呀？谁呀？这不巧了吗？这不巧，我也住十号啊。打雷劈过你也住？我乐意。我乐意啊！问我问我问我，那我怎么没有见过你呢？您出的早，我回来晚，咱不得拜街坊。哎，您是住这个南房是北房啊？您是？我住那个北房靠南头。哦，北房靠北烟筒啊！那缺德人家，我你们，这不巧了吗？这不巧了吗、我也住这个北房靠南头。问我那我怎么没有见过你呢？您出来早，我回来晚，咱不得拜街坊。哎，正格的啊，您在这屋里，您是睡这个床啊，睡这个炕啊？哎呦，我这个人腰不好，腰不好，我在那个床上盘了一个火炕。啊、他的床盘，行，谁呀？谁呀？你是不是疯了？废话，你说挤的不是？哎。这不巧了吗？啊，我也在那个床上盘了一火炕，你也住那炕上？那禁得住咱俩吗？你管着管不着你？那我怎么没有见过你呢？您出的早，我回来晚，咱不得拜街坊啊！哎，正哥的，哎，啊，您铺什么盖什么呀？我铺了一个麻袋片啊，盖了一个塑料袋，整了一个夜壶。你们家这么艰苦呢？这不就巧了吗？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，就我也铺一麻袋片，盖一塑料袋，枕一夜壶。我只有那一个夜壶。我枕。别废话，我告诉你，问我。那我怎么没有见过你呢？您出了早，我回来晚，咱不得拜街坊。到重点了，哎，您晚上跟谁睡？我跟你媳妇睡啊。这不。巧了，哎，你也跟你媳妇睡？你巧了，太巧合了。不是，这我这是白呀、啊！我就是我媳妇能歇一天吗？我跟我媳妇不得拜街坊吗？换地儿不换人，干嘛呢？跑这儿来了？你人怎么这样？占便宜没够，吃亏难受是吧？干什么啊？大伙买票了，买票没有，就得让凭什么买？凭什么拿我媳妇开心呢？啊，你捧哏的呀？凭什么？你拿你媳妇说呀？我媳妇不愿意啊。对了，我媳妇愿意啊。我媳妇凭什么呀？我媳妇，你是捧哏的呀？甭来这套，你我不玩了，告诉你，啊，你还不高兴吗？废话，怎么了？你赚的就是这个钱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怎么了？没有，不承认，凭什么呀？好家伙，那么你开玩笑这？你这不是
给我戒指再撸走了，你给我原谅我。不没有原谅我，没这样呢，你这占人便宜，你吃亏亏怎么了？行了，孙老师，这是跟您开玩笑。你是开玩笑，好着呢，我用你夸。白，漂亮漂亮漂亮，那身材。你等会儿，您是没完了是怎么着？他们勾搭我。谁？你是你勾搭我，知道吗？好了好了，不说这些了。这行，说点我的事儿行吗？你什么事儿？我这些年啊，说实话，家破人亡了。我这些年出去卖去，我也确实挣了点钱，知道吗？哎哎，卖什么呀？卖艺，说相声。哎呦，赚了一些钱，赚了一些钱。说实话，我的文化程度并不高啊，我刚博士毕业，然后后来呢，我毕了业以后，我就去学习了一些个文化知识。您什么毕业？博士？博士毕业？对。什么博士啊？我看你误会了啊，误会了，就是河南省博士二中。这学校叫博士？对，那叫博士毕业啊？那可不，从那儿毕的业嘛。二中毕的业啊。嗯，就是文化程度不高，咱说实话。二中初中高中啊？初中啊。这初中毕业，你要再不信，那我没有办法站在台上说相声了，真的。不是，您初中都毕业了？那怎么了？真的假的？这毕了业以后，我走进社会，不断的学习，加强自己的文化，加强自己的内涵，哎呦，让自己丰富起来。不敢说才高八斗，怎么样？怎么也得才高六斗，知道吧？那你端个斗得了，我跟你。那这六斗还得？才高六斗，确实啊，就是有文化。你有什么文化？有知识。你有什么知识？啊？哎，你哎，说说你们家住哪儿来的？你管着吗？我们家住树上，我们家。第三根杖管着吗？你禁不住你，你回去玩去，我也不老回去的嘛。那行没有啊？不是你有什么学问？什么学问？我最厉害的。你还最厉害的？最厉害的就是你最厉害什么什么病啊？你这人说话那么缺德，你讨厌。废话，你还要睡我们家缺德呀？那我也没说你媳妇有病嘛，对不对？我还舍不得呢，这合着原来有病似的，就跟您这叫什么话呢？这我最喜欢的就是对对子。谁呀？我对对子啊，对联。呀，别动！怎么了？哎，怎么了？这你干嘛呢？蚊子，尸体呢？是蹭掉了，蹭掉。确实，哎，等会儿，怎么了？等会儿，哎，没了吧？是没了？啊？您再摸摸，连痦子都没了，磨皮呢？你跟这儿？没了，就是，你这样吧，孙老师，我给你出一个上联。嗯，你给我对一个下联，然后咱俩接着聊。如果就是你对得上来，接着聊；对不上来，咱就扯点别的，说点别的，好不好？因为我其实我说出我自己有文化，说出我自己的会的东西，你不懂，大嘴一咧，你说的什么我没有明白，就尴尬了。不是，我们主要是怕您自己不懂。不是对对联，那对对联那个规矩你知道吗？我当然知道了。有什么规矩？上联是一个字，下联就得一个字。哎呦，上联两个字，下联就得两个字。哎呦，上联是一万个字，下联就得一万个字，对不对？上下联一万个字啊？我有那么高门框吗？你贴两张同样的报纸啊？改读报栏了，我们家。您没有啊？
这光字数啊啊，其他要求你知道吗？那太多了，啊、讲究天对地，哎，韵律，大陆对长空，雷隐隐，雾蒙蒙。山花对海树，赤日对苍穹。哎呦，平仄平仄平平仄，仄平仄平仄仄平，仄仄平，这是规矩。呦呦呦呦呦，对不对？哦，这是韵律规矩都知道。啊，博士二中就教这个。有机会我得去探访一下啊。不是，正额的，就是您这个做对联是上下联带横批都能写吗？全都能写呀。哦，一写就全套。全套。啊，不是，那你有什么这个题目要求？比如写山水呀，写这个风景的，写这个什么都行，啊？看见什么写什么，就你？嗯，就随便命题就能写？对呀、啊，你有这么大能耐？怎么了？哟，真没瞧出来啊！哎，不是，那正哥就是，比如说啊，嗯，就是我要给您出个题目，您能写吗？是个人都行啊。啊，是个。我怎么老觉得吃着亏呢？我怎么了？你质疑自己、啊、谁质疑自己了？不是，您别说这便宜话知道吗？就是我出题目你也能写？能写。上下联带横批全都有，字句工整。对，呵，行了您了。哎，那我给您出个题目怎么样？大姐，大姐。哎，怎么大姐了？别发微信了。嘿，一直低着头发微信干什么呢？您是不是干过协管呢？还什么都管、啊、说了票送的吧？你这票都送的知道吗？你看就不是自己买的。你甭说人家。哎, 哎脑子有问题还是呢。最近好多了、哎、我出题目能写吗？能写。我出一题目啊。嗯嗯，上下联带横批可以。行，我给你想一题目。哎、嗯、我在那来这个剧场的时候进门口啊，我看门口有卖那个煎饼的。煎饼、煎饼煎饼煎饼、煎饼、哎、好，给煎饼写一副对联。对，山东那大煎饼。写不了。怎么呢？贴哪儿啊？贴贴煎饼上不合适。那不吃一嘴沫吗？对不对？您别去。不是，煎饼有那煎饼车呀。煎饼车贴那个玻璃罩子上啊。啊，行行、哎、那我写的稍微再小一些。您甭管人家，这这这好，让他贴好不好、哎、我听那煎饼怎么写。请听上联。嗯，上联撑圆面稀刮开大。哦，这解释就是撑摊煎饼，那个撑是圆的。我不知道咱们山东大煎饼是不是圆的 啊是是是，面是稀的啊、嗯、往上一蒯，哎，刮开喽，大。您这就这么神奇？您这个人生阅历还挺丰富啊。哦，那这下联呢？葱多酱少卷上长。这怎么讲啊？多搁点葱为提味儿啊，少刷点酱怕咸喽。哦，卷上是长的，咱们山东爱弄成方的，对不对？哦，葱多酱少卷上长。横批越吃越短。越，您这不都废话？就这么神奇。哪有那越吃越长的？那个越吃越长的啊，当然有啊。我可能还是年轻。怎么了？这什么？我听到不一样的笑声。哈哈，您说说吧，什么越吃越长？贪吃蛇呀。贪。你说的是诺基亚那个贪吃蛇吧？哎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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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现在苹果也有。哎，对对对，别说了，你大作战呢还得，哦，贪吃蛇，这越吃越长，这煎饼是越吃越短。你说这上下联写的挺好，这横批有点大白话了啊！你这没起到画龙点睛的作用，这玩意儿不是还能写吗？还能写吗？啊？还能写吗？能写，能写啊！我给你出个题目啊，能写哎。您给那厕所写一个怎么样？你这好几千观众得上厕所啊，是吧？你这病好不了。我什么病啊？吃完就拉呀、啊。你管着吗你？
吃完就拉，你不至于胖成这样。那吸收的好，是不是？你管着管不着你。厕所有。厕所有。有现成的呀。厕所哪有现成对联啊？上联啊，小便请往前站。下联呢？大便蹲正坑位。横批呢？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。您这横批比上下联都长。横批是九个字，来也匆匆，去也匆匆。行了，嘴不利索就别说了。去怎么了你？行。当然这是男厕所啊。对。女厕所门我没有去过。行。您就别提这个了，跟您这么说吧，这不是对联啊，这叫那个警示语，文明标语。文明标语。用我的智慧，我自己写一副。哦，您还有智慧。听着，您来。厕所的对联，上联。上联。进门来，呲牙咧嘴。进门来，怎么呲牙咧嘴？憋的。哎呀。哎呀哎呀。哎呀。哎呦，有人那儿啊、嗯。哎呀哎呀哎呀。进门来，呲牙咧嘴。那下联呢？出户去，展眼舒眉。展眼舒眉，这是拉痛快了。哦，这是开心了。嗯，横批呢？先拉后擦。哎，就呵。哎呀，这不废话吗？那不先拉后擦吗？哪有那个先擦后拉的那玩意儿？先擦后拉废纸。那废裤子呢还？你别老提啊。你没听说过你？我就纳闷，你说这上下联写的都工整，你们这横批，就他妈次点的横批玩意儿。哎，这正格的那个，能给那剃头写吗？剃头？理发，因为我们今天来的时候全剃了吧，两边。理发馆。理发馆。听着，能写？能写。哎，您得往好了写、啊。那当然了。那横批得越来越好。上联。嗯。粉灯闪烁，裙子短。下联呢？敲窗招手引客来。横批呢？小心警察。哎，对，这都什么人呢？这都是都注意啊。什么注意啊？您别胡说了啊，这是理发馆吗？这个当然了，就这玩意儿理发馆，你往里一进去，里边连个推子都没有，知道吗？你怎么知道？我你，就是你师傅告诉我的，那有可能。嗯，发微信告诉我的。那有、他就体验生活嘛。那这不是说这个，您等会儿吧。这不是理发馆，知道吗？这都该扫着那个，知道吗？正经的理发馆。正经那个剃头。上联。上联。进门来，蓬头垢面。蓬头垢面哦，乱。脏了吧唧，需要修理。哎呦呦，下联。出户去，薄面书生。哦，就小白脸了。哎。哎呦，横批呢？不刮眉毛，不出去改个鸡蛋了，这是。你说这，咱说实话，这个你说这有学问吗？有，这问题就是这横批，你说这100分的这横批得打掉40分对上，这横批都不怎么样。这么着吧，介于他之前占我便宜了，我出一主意怎么样？我让他给各位观众，就给你们写一幅，上下联不管啊。你们听横批，横批要是不好听呢，你们就记住了，你那屁股底有椅子是吧，手里有瓶子，他目标也大，只是说完一不好，我一招手你们就拽他，怎么样？椅子摔坏了砸坏了没事儿，不用你们赔，怎么样？好不好？咱们就说定了，我一说横批，他一说这个，我一招手，你们就来，啊，哎，就没事，管他呢，他一个人，你们这么些个人，对不对？那子弹是有数的。岳老师，岳老师，大腕儿，爱听这个，就跟开饭是一样。怎么了？哎，这位岳老师，您说，说实话啊，啊，就刚才听您这三副对联啊，就是您这个才思有点敏捷那个意思了，是不是？嗯，有点小泉涌的意思。嗯，您现在属于一个就是一爆发点。嗯，就是现在您就着您这热乎气儿，您现在就写的这么好。嗯，
您给在座观众写一副怎么样？给现在朋友们写副对联。对了，太好了，好吧。可是由于时间的关系，咱就写上下联，不写横批。请听上联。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。上联是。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。您是赶时间吗？我赶时间呢。那直接写横批啊。上下联不两句吗？横批一句快。都有。那这都得写啊。上联。准备好，准备好啊，准备好。请诸君到此处消遣娱乐啊！好，不用解释，往下下联。听我们说相声，敞笑开怀。横批了啊！横批是多福多寿，哎、多福多寿。那个，哎，这怎么这么好啊？我怕挨揍。他听见了，合着你这真行，这人还有聪明，还是太狠了。那怎么了？什么都得拽我啊？那是，一般就拽不死你这。哎，正格的啊，你趁这热乎劲儿，你给自己来一副。我给我自己写副对联。因为给自己写最难。早就写好了。哦，就压根没人问过呀。听上联。哦，上联。上联。生得一身书生意气。脚气我倒信啊。嗯，下联呢？长得那么潇洒漂亮。他也是不照镜子，可能是。横批。人见人踹，人见人爱。啊、我觉得人见人踹可能贴切一点。嘿，你们自己写还人见人爱呢？人见人爱。哎，人。妇女之友。好。行。小鲜肉乎。是谁什么？你小什么？小鲜肉，就你，好家伙，你都腐烂了，你都，啊，哎，趁您现在就是横批写的越来越好的劲头、啊，您受累，啊，给我来一副，给你写副对联，给我写副对联，写你说相声，哟，别，没劲，上联啊，没劲，上联是一直在捧哏，就下联就是那么胖，这，你还不如骂街呢，这听着，您这不行啊，不能写我说相声，没劲呢、啊，那写什么？你写我那好事儿，你还有好事儿？这我怎么能有好事儿啊？什么好事？我好事，我哎，写我结婚，你还能结婚呢？我怎么不能结婚呢？啊，可以，功能齐全啊！你废话，我有媳妇儿，知道吗？你忘了吧？哦，对，哦，我现在都得这么提醒他的，你说这不巧了吗？这不是？没有，不是那个，另外一个啊，听着啊，啊，上联，我写好点，写好点啊，亲朋贺喜百余位。哦，亲戚朋友来的多多。下联，新娘携子两三人。哎，这携子两横批好啊。那横批是进门当爹。哎，这去你的吧。其实说句良心话，跟年轻演员比，我们不占便宜。是吗？岁数大了。对，人老不以筋骨为能。嗯，你包括嫂夫人都说我。说你什么呀？他媳妇说我啊，你现在这身体可不如原来。这干嘛非我媳妇儿说呀？高峰的媳妇儿也说，都是别人媳妇儿说。孙悦的媳妇儿，好些个人媳妇儿都这么夸我啊，所以我老觉得我很惭愧啊。客气了，从小学的说相声，四门功课一直在身上带着。是，但是有的时候有劲儿使不上。怎么呢？就是身体啊，素质不行了。岁数还，你看人家，我们学个这个，学个那个，又蹦又跳的，嗯，咱俩人学干不过孩子们。那年轻啊，哎，我们也学，我推着于老师满场跑一圈，就算学了。这算学什么了？我学个屎壳郎。您拿我当屎蛋了是吗？不，你灵活呀，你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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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我要那么灵活干嘛呀？啊，你包括上台唱，刚才岳云鹏，您唱一个呗，唱一西厢。哎呦，我刚才差点一秃噜。唱出西厢不能唱的那些个来，真的，还有不能唱的呢。过去说相声的为什么要唱这个？嗯，唱西厢干嘛用啊？是，我们跟街上说相声。嗯，凭什么你站在街上，老百姓就围过来了？哦，你不得先唱点什么吗？老百姓打这过，这帮人干嘛呢？站这看会儿吧，拿这唱把你勾得住了。哦，哎，你站住了，我们才说相声呢。嗯，啊，这个刚才唱的这都是能唱的。梆子佛了，云苏掉了，太平年，你有的那闹五更，你怎么唱？闹五更，关机，
就听导演的，听导演的。一更里，这个张秀才跳过了粉皮墙而来。哦，莺莺可就说：“哦，小奴家本是一个贞洁女儿，那么雅儿哟，跳过来，跳过来，你是白白的跳过来。”哦，二更里，这个张秀才把莺莺搂在怀，姑娘可就说。小奴家本是一个贞洁女儿，那么雅儿哟，搂在怀，搂在怀，你是白白的搂在怀。三更里，这个张秀才把褂子脱下来，莺莺可就说：小奴家本是一个贞洁女儿，那么雅儿哟，脱下来，脱下来，你是白白的脱下来。四更里，这个张秀才把裤子脱下来，莺莺可就说：“小奴家本是一个贞洁女儿。”什么贞洁女儿？脱下来，脱下来，你是白白的脱下来。这叫张生闹五更，不对，闹五更这才四更，五更啊。五更就吃早点去了、所以说这些个传统的技艺我们都是从小学的，但是说良心话，我们两家往上到家里没有干这个。那倒是啊，我们家跟他们家有区别，因为我们家是个正经人家。哎，我们家不是正经人家。不是，我父亲是警察啊，他父亲老躲着我父亲。哎，小偷他是。他爸爸不知你们哪位见过啊，那个老爷子这个今儿是没来，就是我应该请老头儿。我心里最敬佩的人就有你父亲，您可记住了啊。往这一站，他爸爸，你看他爸爸个儿不高，就跟我差不多，剃个小平头，单眉细眼啊。没事，他爸爸就好舔嘴唇，是吧？您干脆说你就是我爸爸，不是就完了吗？你说这么含蓄干嘛呀？人呐。谁跟你闹？占便宜就上了，这是便宜啊！这是啊，反正他父亲往这一站，啊，就这个状态，你就觉得，好家伙，不是一般的老头，哦，就像一个北派的传销大师，都传销了还分派呢？他们这，对啊，他们也不团结这啊。又提他父亲，啊，老爷子要在家里边那个身份，哦，一坐。撇着大嘴的啊，哦，身边四个丫鬟伺候着，多大派头啊！四个丫鬟，嗯，白菊花、粉菊花、红菊花、绿菊花。老头到厕所了，这名字起的名字，你原来叫什么？原来叫什么？王富贵，改名白菊花。王富贵有丫鬟叫王富贵的，就说这意思，就是李大愣改好绿菊花。好家伙！哎，四都撂跤的改过来，就得改叫菊花。哦，因为老爷子那名字里带一个菊。哎，哦，他父亲叫于玉菊，多难说呀这名字。老头这一坐啊，这站着四朵菊花，哦，鲜花丛中。那是老爷子啊，想我玉菊，要不我怎么说了相声？这些年不容易啊，混着四个丫鬟伺候我，是，白菊、粉菊、红菊、绿菊，你看他省事儿，伺候我玉菊。我今天准备焗油。丫鬟说：“您焗不了油，怎么呢？您都有白头发了。”哦，给我揪了。哦，拔呀！哎，白头发一根都不能容。哦，坐在这儿，丫鬟找，找，找着这白头发了。好，你也住了。哎，摁住！一推你爸爸这脑袋，推脑袋。没听说我拔头发瞪着推脑袋的。这要头发长点，还得推一跟头呢。关键四个丫头站在四面儿，哇！他爸爸这当劲儿，哎，好，改拨浪鼓了。想我玉玉，行，别倒腕了。啊，有身份。嗯，哎，把白头发都摘完了。行，不容易。一看镜子，跟孟非似的。好，没了，就没黑头发是吧？全是白头发啊。哦，揪干净，四个丫鬟洗洗手。嗯，这儿伺候老爷子。哦，该喝奶了。我爸爸还没断奶呢，是怎么着？喝牛奶。您说清楚了，喝牛奶 啊。四个丫鬟伺候他父亲喝牛奶。嗯，
老头哎，高高兴兴了。干嘛那么大声啊？这喝着高兴啊！啊，等等等等，我爸爸还护食。嗯，有一回，有一回，他父亲喝牛奶受伤了。喝牛奶能受什么伤啊？喝着半截啊啊，奶牛坐下了。嚯！趴牛底下喝呀那是。嗯，那是得受伤。老头撅在那儿喝着牛奶。哎呀，这牛痒痒坐下了。哎呵，好，没憋死就是好事。哎，天天是先喝奶啊，喝完奶沏茶。啊，该喝茶了。人家家里喝茶必须自己打的井，啊，那个泉水。你要说自来水，老头不喝，打的井，讲究，一定打够多少米？嗯，他自己看。哦，不够这不行，对，再下30米。嚯，人他爸爸，哎，哇，打完水上来给他沏茶，老头啊，哎，嚯，甜丝丝啊，甜丝儿，嗯，你看这茶。特别的艳啊，艳，嗯，爱喝好。哎，有那天喝着喝着，有关部门找来了，干嘛呀？大爷别喝了，怎么了？化粪池漏了。哎呀，喝屎汤子呢，那一直搁什么茶叶呀？还，我也纳闷，没搁茶叶怎么那么黄？好，那哪抢得过他那味儿去？那是，家里有钱啊，那是老头跟钱都没关系。老头那个，那洗手间就跟这台一边大。哪台？就这舞台，舞台这么大，他爸爸那洗手间，要那么大洗手间干嘛？屋里边各式各样的马桶，啊，哎呦，站着的、坐着的、躺着的、撅着的，都有。干嘛呀这？哎，还有挂墙上的，挂墙上，挂墙上一圈，哎，镶的都钻石，俩管家给你爸爸举起来怼在墙上，他拉完了他自己能下来吗？这个扶着不能撒手。哦。撒手，哎，还有高的那个，啊、两米高，那马桶两米，为拉个屎费劲不费劲？弄一梯子给老头送上去啊，老头坐好了，嗯、底下撤梯子，哦，这俩腿在半空中弹着，这老头跟游泳教练似的，哎，使不上劲，多新鲜呢，使不上劲的啊，底下这四个菊花，加油，别，用得着你们给加油吗？这儿，老头方便完了，点点头。啊可以了哦，管家进来拿遥控器，哦，这遥控器一摁，这就负责喷水，哎，马桶就喷水，一摁，大水柱啊，给老头顶起来，好家伙，房顶上开一窟窿啊，给人顶出去的，院里都等着呢，啊，顺着抛物线找你爸去，哎，这他们算得准啊，他们。差不多就得，没听说过，摔死了那个。这是一个特别可爱的老头啊，现在老了，年轻的时候他父亲也是一个多情的种子。哎呵，还种着，瞧见一个爱一个呀，是这样吗？只要好看的大姑娘，他全喜欢呐，都爱呀，爱爱的不行了。嗯，那会儿最爱邻居王奶奶家的姑娘们。什么叫姑娘？姑娘们那家没小子。哦，四对双胞胎姑娘。好，这真会生，这倒是。嗯，八个姑娘她爱。哦，人家还有舅舅家那四个丫头，嗯啊，还有大姨家的几个闺女啊，瞧瞧，还有几个丫鬟，她爸爸都爱。哦，啊，人家不答应。那是不答应，不喜欢你，嗯、老头生气了。哦，年轻那玩意儿血气方刚，呵，遁入空门，哟，出家了，把头剃了，我完了，我跟尘世没有关系了，呵，当和尚去了。你瞧瞧，一上午爱上六个上香的女施主，呵。心太花了，这个，这一点于老师有点像你父亲。没有，我不随。真的，他现在上岁数，年轻那我二十来岁，我认识他，那就走到街上，瞧一大姑娘好看，嗯，于老师咕当就躺上跟前儿，躺下，姑娘，啊，你男朋友掉了？没听说，有这么跟人大仙的吗？这挺好，现在也不至于啊，就这个岁数了，孩子也挺大。你们也知道于老师有一个男孩儿啊，同喜同喜同喜，谁跟你同喜？有你什么事？我就得批评你们啊！于老师的儿子能叫郭小宝吗？是不是？当然，这个事情也说明咱的为人，什么为人？做好事不留名。哎去，这叫好事，就留个外号就得了啊。没听说，很可爱，孩子很可爱，嫂子也很好啊。
哎，又到这儿了啊。嗯，你要这样就没有意思了。哎，对，我一直就这样嘛。你要这样就没意思，因为我是一直很尊敬嫂子的。哦，说吧，哎，真的，我这实话说，你看啊，我跟谦儿，我敢这么说，嗯，在这个世界上，就是我跟你媳妇儿对你最好。啊，这话倒对。他要是出去拍戏半个月，啊，我跟他媳妇儿，我们俩一天打好几个电话问他，是吗？到底什么时候回来？说一个准确点，飞回来坐火车还是开车？不要那个，我半夜给你回来一惊喜。不要那个，不要那个，太可怕了！不要那个，知道吗？你们打算问出什么来？这个不是知道什么时候回来，我们好收拾干干净净的。有什么可收拾的？这收拾好了吃饭就做好吃的等你啊！你做饭不就完了吗？你看我这个人，我现在我不喝酒，啊，但是他要说我上你这喝酒去，您来啊，您来，我陪着您。嘿。下午五点半来，我陪着喝酒，我能喝到半夜。这哥们儿吗？我其实也累，我又不喝酒，你喝，哎呀，坐着吧。啊，哥们儿交情是，喝着喝着一会儿功夫，大半夜的，啊，他媳妇发一微信给我，什么微信？我一看，好家伙，嗯，发一三点照。啊，半夜里我媳妇给你发三点照，一张照片，拍了一个钟表，上面三点。啊，不是你们这边都这么说话是吗？这比这还邪性了啊！你得好好说，啊，看你岁数大还饶了你了啊！发一表就完了，给他看看，你看见了吗？啊，三点了，嗯，嫂子让你回家，这儿就急了。啊！我喝个酒，我用他劝我，哦，我回家找他打架去，这就不依不饶。我这一把没拉住，回家了。进门跟媳妇就急了。啊，干嘛呀你？我跟郭德纲喝点酒不行吗？啊，不是，你喊什么呀？大半夜的，街坊都睡觉了，哦，不嫌丢人吗？这还丢人啊！我让你看看什么叫丢人，这叫什么劲呢？我脱个一丝不挂，我上街，你信不信？嚯，三下五除二啊，一丝不挂，打楼上下去了。哎呀，啊，小区门口马路上跟那儿跳舞，我神经病吗？这不是，哥们儿兄弟，我能不来吗？你管啊！打他走，我就想，我的天，可别出事儿啊！去吧，啊，嗯，到这一瞧，就那黑灯影墙旮旯那儿。一个人跟那光着屁股跟那瞪女人，图什么许？我眼泪都快下来了啊！我就知道得出事儿，嗯，一把给他拉住啊，谦儿啊，哎，上路灯这儿来啊，看不清楚是吗？怕人看不清楚是吗？这儿灯底下暖和是吗？那能有多大热啊？我给你讲这个情去，哦，我找嫂子讲情去。那好，省了我也一脑门的火，啊，啪啪啪砸门，嗯，嫂子里边别回来，还生气？我告诉你，嗯，进来。嗯，哎，看见您这气儿就消了是吗？进来把门关上。啊，你怎么来了？不是你们俩吵架了是不是？啊，他在外边光着屁股呢，嗯，跟街上跳舞呢，嗨，半夜三四点，嗯，这玩意儿丢人不丢人？真是，啊，真去了啊。他说上街，他光屁股，真去，可不真去了呗？啊，什么样？我给你学学啊。不，你不用你学。不用你学，你学他干嘛？他什么样，我什么样？哎，好学生，我就给他讲这讲情啊，嗯，给他讲这情，就讲这一夜情啊。啊，我告诉你，我一猜后边就没好，把我给累的。我用你，一直讲到转天中午十二点。好家伙，嫂子说行，我饶了他了，你让他回来吧。嗯，你看一天一个赞，嗯，我这就劝他，你知道吗？现穿裤子，哎，到小区门口，嗯，于老师躺在门口那花池子那睡觉。我也是心大，围着四五十个老太太跟这儿看着，这是参观呢，是怎么着？就是跳广场舞的老太太们啊，好，就没事儿干了。这是于谦，于谦啊，哦，呵，还真白，可不白呗？你就用你说嘛，这真好看，真好，真好啊！我赶紧来，行了行了，奶奶们别看了，回家吧，快起来起来啊！哟，别弄着走啊！怎么了？那个王奶奶输液去，一会儿就回来。她死不死啊？她？没看见呢，看热闹，老娘们是这那么好事儿啊？这我给他弄家来，鼻涕眼泪哗啦啦全下来了，那感冒了都。我也浑身发紧呢，啊，嗯，啊，嫂子给熬药，熬中药啊。你可别喝那个西药啊，嗯，西药伤肾。哦，喝点中药吧啊。喝好这碗中药，熬到夜里边了啊。又一宿。嫂子端着进来，嗯，大郎，啊，嗯，你喝了它吧。好家伙，嗯。还是挣扎着，哦，等我兄弟武松回来的。这会儿我跟王妈妈我们在外屋，怎么又有你呀，啊？这别跟着掺和，这都潘金莲了。我等我那碗中药啊。你也有药？我也怕感冒发烧啊。啊，嫂子给我一碗药，给你，嗯，
我一接没接住，啪掉地上就碎了。哦，哎，碗纷纷碎。是，哎哎，怎么了？哎，没说出来，嫂子乐了。嗯，哎，什么哎？嗯，我再陪你一碗就是了。陪你一碗什么呀？药啊！你以为呢？哦，我以为陪你一碗粥呢。你看你这个心很脏。什么心脏啊？你就说清楚。有点肮脏。你们都有孩子了，你不能瞎想，你知道吗？多心你别想。孩子多可爱啊！有的时候我打他门口过，于谦还有老爷子于玉菊啊，别别提这爷儿俩领着这小宝宝啊，你就看着那个幸福啊！你看一家三口，于谦满脸乐得跟要咬人似的，这叫什么话？高兴，老头那脸乐得跟朵菊花似的。哎，又来了，高兴。嗯，见谁都引荐。那是啊，于谦，这是我的犬子。好，满脸幸福，客气。老头比他还幸福呢。是吗？这是我的龟孙啊，就没听错吧？快十二点了啊，待会儿我们还要饭局呢啊。哎，还喝去呢。嗯，这个哟，送糖的来了啊。嗯，这是知道我们俩糖尿病是吧？哎呀，烟酒咱俩不干别的，连进货再说相声。以后咱俩就别说相声了。谢谢吧啊。嗯。这个难得大伙儿那么捧。嗯。也就这个点了，快十二点了，也没什么人回家啊。这就说明这都是没有房的人。哎嗨，没家是。他们说今天的票最高的炒到了10000块钱一张啊。是。我2点多就来了，车一下西直门就一帮人拿钱跟那儿等着买票啊，售票。黄牛是社会问题，目前我还处理不了啊。但是从另一个角度出发，也说明是大伙儿真喜欢相声。对啊，这个合作在一起又没有这么多年了，我觉得可以好好的把身体弄好。好啊，接着往下走，因为这么多人捧咱，咱们也无以为报。对，是不是？真是有一天，咱俩是70老80了，还能站在一块儿说相声，这是一个很快乐的事情。很好啊，是不是？嗯，哎。那个谦哥有的时候有个头疼脑热的，我真着急，是啊，前两天他发烧，哎呦把我急的呀，是吧？啊，我有个朋友正好在八宝山上班，我说那个要是还没完全死，烧是不是能便宜点啊？哎，你急着省钱要烧我是吗？我说而且这个人可以自己去，你看，哎，我自个儿走炉子里去，你这得多狠呐，这得。我说但烧完之后他有一个金牙想着给我。呵。全惦记着，就是哥们儿这个交情啊！啊，实话实说，我这个那错了，过一金牙。哎，整个德云社现在啊，好几百人，嗯，但是实际上我们这个辈分的人并不太多，是大部分都是孩子们啊。嗯、平时谦儿哥替我也受累，包括高峰、孙越替我给孩子们开门的、看活的，是都不容易。对，亲哥们儿是一样啊。嗯、高峰也在，高峰在那儿了吗？高峰啊。请上来咱们一块聊会儿天吧。来吧，老高，来，快来。哎，对对，再给拿一麦哥。来来来来，哎，兄弟，来。哎，我师弟，大家好。哎，我们仨一个辈分。是。哎，对。我师父是何浩文先生，没错。他师父是石布宽先生，就是。哎，他师父是范老师。哎，范老师是范导爱啊。哎，去。您别瞎介绍啊！我师父叫范振玉啊，翻译过来叫范振玉。哎，没有，没翻译的时候叫范导爱。去，您别跟这搅和了。叫什么？就一个名字，嗯，范导爱。哎呀，范振玉，范振玉，给我搅和糊涂了。想当年高英培、范振玉，黄金搭档。哎，但是现在很可惜啊，是我们三个人的师父都去世了，多遗憾。我师父没死啊，好，刚才还站着，您给说死了你。
不是猝死，不是、啊。不去，哪有猝死？你这话说早了，你过了五一再说多好啊！就活这几天是吗？今儿不是告别舞台吗？没听说过。这哥俩是我的左膀右背。您客气了啊！这个这一世哥哥我是无以为报。那您打算、啊？如果有一天下辈子我要是当了皇上，嗯，于谦儿，嗯，你就是我的大太子。高峰，我呢？你就是朕的二太子。什么？你这话说的就有毛病。对，你给他说说，是不是有问题？你这可不是，凭什么你是大太子？这不是，你糊涂了？怎么了？凭什么我就不能是大太子？你这就没意思了啊！怎么没意思啊？不是说会唱歌就是大太子，知道吗？不，这不挨着，也不是烫头就是大太子。我年龄岁数大呀，我岁数这跟岁数有什么关系？怎么了？跟岁数没关系，当然有关系。我大的，你来回二的。你说当个皇上容易吗？是不是？嗯，想朕当皇阿玛？不，你先等会儿。你已经乱了，对，他已经说乱了。学学历史，没有知识，哎、怎么着？怎么着？您还。大太子还说错了吗？我可不是说错了吗？啊，皇阿玛，那皇阿玛那是一句满族话，是那是清朝的事儿。嗯，对，您说那个大太子、二太子，那是明朝的事儿、嗯，是一个朝代。如果说我要是皇阿玛的话，那我们就应该是大阿哥和二阿哥。那行，那行，重说，重说，不，你先，二阿，你先别说了，你这又不对了。怎么了？这都到清朝了，我得当回大的了吧？明朝我让着你，这跟朝代没关系。这回清朝了，我大的不是你小，行，还得按年龄说。你这也太老了，别正经了啊！怎么不行？不都说好了吗？哥们在一块儿，怎么出来大小辈儿？咱是哥们，您说的，咱们得平辈儿、哎。这就对了。我要是皇上的话，于谦是正宫娘娘，啊，这倒是平辈儿。高峰是西宫娘娘，啊，不，你这话又不对。怎么呢？凭什么你就是正宫呢？矫情，你老跟着我正经什么呀？他不是我老盯着你啊，人正宫娘娘要求母仪天下。哎，这我这模样就不母仪天下吗？我，他们都说我母仪天下呀。那是拿你找乐儿呢。这什么叫找乐？我当真的。矫情，别打架了，行。那这于谦是西宫娘娘，哎，这就对了。你高峰是京中名妓，好不好？对，我下了朝，我找你玩去。你要不去呢，我打个条给你写。我已经不信你了，你就是别正经了，咱你们糊涂了啊！我要是皇阿玛的话，怎么可能有正宫西宫啊？对，又不是一朝的。没看过甄嬛吗？是嫔妃呀，这清朝这么对，应该是封为嫔啊。对啊，要那样的话，高峰你就是我的侍嫔。是，哦，我看得清楚。哎啊，于谦是尿嫔。哟啊！还有点毛病，前列腺还不好。哎，朕封你在滴答宫。哎呵，我怎么那么不痛快呀、啊？我这嫔妃还有前列腺，你哗啦哗啦宫。行了，哎呀，行了，咕嘟咕嘟咕嘟，就到别在水溜上滋滋滋宫。行，好家伙，就够别瞎举例子了。玩笑说玩笑，哎，是希望咱们好。那倒对，这俩人说句良心话，对我真不薄。应该客气了，在北京我住的紧北边，这俩人。济南边哎，我们不远，太富安了那儿，有一天堂河公墓，都知道吧？啊，我离那儿还远着呢。俩人一人一套烟景房啊，烟景房，嗯、住烟囱边上，很好。平时哥俩在一起啊，上班来我们在一块儿，高高兴兴，快快乐乐。对啊，天也不早了，是我觉得这会儿到了老高一展身手的时候了。我练一武术、啊，没没没，你来不了那个啊！嗯，因为我们的演出一般到十二点的时候呢，由高老师啊像打鸣一样的唱两句。不，您这就我什么叫打鸣一样唱两句、啊？有人都说高峰说话这声音啪啦啪啦的。对呀、啊，说是如此，是，但实际唱的时候调门特别的高。他还能唱，我轻易我可不唱啊！刚才在后台就那一嗓子惊着我了 啊！是是，那是我排练的。要学那泰山顶上一青松，现代戏叫青松那俩字响彻云霄。哦，啊、对，我还练。哎，老高，你来两，就这俩，这一句，听听先天条、哦。我来的这个，我给你唱前面。要学那泰山顶上，完了，你来一青松啊！行、嗯，我也听听。您给评价评价，哎、高点低点越高越好啊！一、腰，等，不卖力气啊。还不卖力气？二十周年大庆，你高点怎么了？哇、嗯！一再高点。不是一会儿，哎，一会儿后边你还有一翻八度，还得往上翻呢。这个、跟你有关系吗？这是我唱，是你唱啊？我这不提醒你？我不用提醒。二十周年我也高兴，
今天我让你哎小刀拉屁股，怎么讲？开开眼儿。哎，我碰不上好人了，您这、哎、听半夜吧，来吧，再高点，再高一点哟。哎呦呵，改老娘们了，这我来不了你肾，你找别人吧，你们尽你所能好不好？嗯，一摇，哎，行行行，要学那财神精神啊，嗯，放一摇，哎，行行，就这样，来，学那泰山顶上啊，好，好，就来这，一轻松。谁跟你握手了？要脸不要脸还伸手？你先伸的手。我让您别唱了。怎么了？唱多好啊！好什么呀？我什么都没听见，有什么可好的？走神了，对吗？我不走神，我这您倒有声啊！这我唱多好，你怎么没听？我唱挺好，他没听见啊？什么？我说咱呀唱挺好，他没听见。哎呀，震得耳朵嗡的。你听听咱这嗓子，你们俩至于不至于？响彻云霄。咱们再来一个吧。太棒了！穿林海，跨雪原，气冲霄汉，还是现代戏、啊、高着。滚！哎。气声唱法，这是。来，小汉，哎，来，注意啊！我这听着呢。小汉，那啊啊啊啊啊！谢谢。这玩意儿太费气，我告诉你。怎么样？还让我评价一下？你看，我很尊重您呢。得嘞。我用一句网络用语啊评价您的艺术，怎么形容？就听完了蛋疼，你知道吗？我给你揉揉。哎，去，那是范导爱的徒弟。我们再来一个吧，给他唱疼了。我们再来一个吧，我还上瘾了。你听这个，来吧。哟，这都开始了，这是好戏。嗯，什么戏？来接着，来来，哎，哪出戏？哎呀，我就知道没听见。早问的我忘了。你想一想，红灯记。哦，狱警传四郎豪迈步出监，出监是我的啊。来吧，这行彻底没声了。这回过。不容易，这玩意儿有什么不容易的？这点钱都买鞋了，怎么了？这好家伙，刚才你老看不起，不是看不起你，就这玩意儿啊？怎么了？我跟你说一比例吧，你说说，搁一馒头在这儿，狗都会唱，知道吗？等我给你拿馒头去啊！哎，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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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拿什么馒头？你这太夸张了！废话，不是一般人能来的，谁都能来。我告诉你，你能来吗？不出声，我当然能来。你也能来？废话，各位欢迎，让他来一个，你来，你来，你躲开。就是艺术，你说唱我不行，我不出声，我还。您准备好了吗？哟，您这玩意儿还用准备啊？您喊嗓子吧。你啊，哎，还在家呢，嘿。你看人家喊着嗓子啊，嗯，又响又不臭，哎，这叫什么话？嗯，放出来的这唱。啊。你再高一点。嗯嗯，啊，尽你所能吧。这是多可气，他学我，你看。废话，准备好了没？等着。一见公子到领间，不由得本宫喜心间，站立宫啊门。来这，来 ，please。It's your turn. 阿里哥德吉马斯，乱七八糟的，不挨着啊！不是你来，你们太可，你们以为我真唱不上去呢？是怎么的？怎么样？哎，我就是真唱不上去。吹呀、啊，你的废话，不是谁都行吗？你们这叫缺德，知道吗？我们怎么缺德？本身这就高，低的地方还往那么高了唱，真正到高的地方，谁也唱不上去。啊，我行。你看看，你能唱，你唱前面，我给你接，还让我起头，高高给他起，挺好吧？来吧，哎，
一见公主到灵间，不由得本宫喜心间，站立宫阿门，真好。嗨，哎，你捧我干嘛呀？你是不是在宫里上过班？这别那么些，别让人知道。接着唱，再来，站立宫阿。